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的话哈，这个呢是一个物价的涨幅公式啊。它是怎么定义的呢？定义是说，后来的物价减原来的物价，啊除以原来的物价，再乘以100%，这个就是呢物价的涨幅啊，哦就是涨了多少呢 percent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呢，第一小题啊。第一小题的话，这个也是一个素养题，因为呢最近的话这个物价都在上涨，我们把它给念一念。他说民众纷纷大喊吃不消了，因为今年涨价的品项呢还真不少，让消费者经济压力越来越大，以致涨幅公式就是这个。涨幅公式呢就等于什么呢？前后的价差，这是涨价前的价格，涨价后的价格，这个是涨价前的价格嘛，这个是涨价前，就是原来的价格，这原来价格，这涨价后的价格，乘以100%。好，他要你回答下一个问题，我们看你的第一小题，因应人事与维护食安成本增加，知名卤肉饭连锁店决定自元旦起调涨36项商品售价，其中鸡腿便当从125元，这是原价，涨到多少呢？涨到130元。他问这个涨幅多少，依照定义涨幅我们叫 A 好了，随便给了符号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价差，价差就是涨后的减掉原来的130嘛，减掉了125，除以什么呢？除以原来的价钱，原来的价钱是125，再乘以100%，乘以呢100%，事实上100%就是一啊，我们只是说要用那个percent 呢来表示，100%事实上就是一啊，这个多少？这个是5嘛，约掉的话这是25，约掉的是4。算是 4% 涨了 4%。 好，再来我们看呢第二小题第二小题的话，他说知名呢素食店宣布了多款餐饮从23日起调涨，小安发现呢双层牛肉堡还有劲辣鸡腿堡、麦脆鸡腿堡，他从59元了69元了跟52元调为什么呢？调为62元嘛这是调为72元，这调为呢55元了。他问说这3项3款餐点的涨幅最高的是多少？我们看他们都是涨3元的，这德塔 X 呢都是等于3的。不论是62减59，或是72减69，或是55减52，它的那个涨的价格都是3元的。那涨幅 R 的话呢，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这个涨的价钱嘛，除以原来的价钱，原来价钱 SE。好，这个德塔 X 它都是等于3嘛，那你就看 S0 了。S0 越小的话，代表它涨幅越大。那 S0 最小是哪？最小是哪一个？最小是这个嘛？最小这个，所以这个涨幅最大的，这个是哪一个呢？这个是麦脆鸡腿堡，麦脆鸡腿堡涨幅最大。